欢迎来到热点新闻频道，请订阅并关注以获取最新资讯。真的没救了，程毅都站我面前了，我居然只想着让他赶紧给我签名。我真的觉得自己没救了。如果有一天程毅真的站在我面前，我以为自己会激动的说不出话，会忍不住一直盯着他看，或者抓住机会和他聊几句。可万万没想到，在我的梦里，我脑子里居然只有一个念头，让他赶紧给我签名。事情还要从这2天说起。刷微博的时候，看到有香港网友分享，说程毅最近正在香港拍摄《受谎》，拍摄地点就在居民区附近。有些住在附近的人甚至不用专门去探班，只要站在自家窗边，就能清清楚楚地看到程毅拍戏，一看就是几个小时。看到这些分享的时候，我真的羡慕的不行。别人推开窗户就是程毅，而我推开窗户只能看到楼下散步的大爷和买菜回家的阿姨。这人与人的运气差距未免也太大了吧。我当时就在心里默默许愿，要是有一天程毅也能来我家楼下拍戏，那该有多幸福。可能真的是日有所思，夜有所梦，当天晚上我居然真的梦到了。梦里的场景特别真实，程毅穿着《受谎》里的警察制服，正在我家楼下拍戏，现场围着不少工作人员，摄影机、灯光、收音设备一应俱全，而他就站在人群中央，整个人高高瘦瘦，制服笔挺，帅得和路透里一模一样。我一看到他，连电梯都觉得太慢，直接一路跑下楼，生怕晚一步剧组就收工了。让我没想到的是，梦里的程毅特别温柔，看到我跑过去，他一点明星架子都没有，还笑着和我打招呼。我也不知道哪来的胆子，居然很自然地走到他身边，小心翼翼地挽了一下他的胳膊，然后笑着说：“程毅，可以给我签个名吗？”他没有丝毫犹豫，笑着点点头，当然可以。听到这句话，我开心的差点跳起来。可就在我准备把东西递给他的时候，尴尬的事情发生了。我低头翻包，翻了半天才发现包里居然只有几张小卡。我当时第一反应居然不是有小卡也能签，而是疯狂嫌弃自己。这么珍贵的亲签，怎么能签在小卡上？当然要签在明信片上啊！于是我一本正经地对程毅说：“你等我一下，我回家拿张明信片，很快就回来。”更让我哭笑不得的是，他居然真的点点头，还特别耐心地说：“好，不着急。”于是我转身就往家里狂奔。回到家以后，我开始翻箱倒柜，因为平时买的周边太多，明信片、小卡、海报、杂志、照片全部放在一起。平时整理的时候觉得井井有条，可真正需要的时候却怎么都找不到。我急得满头大汗，一边翻一边不停念叨：“完了完了，程毅还在楼下等我。”整个房间都快被我翻乱了，好不容易才找到一张保存的最好的明信片。我抱着它一路冲下楼，脑海里已经开始幻想拿到亲签之后该放进哪个相框珍藏了。结果等我跑到楼下，现场却空空荡荡，工作人员已经开始收拾设备。我急忙问：“程毅呢？”工作人员笑着告诉我，已经转场去下一个拍摄地点了。听到这句话，我整个人都愣住了，站在那里半天都没反应过来。就在我失落的快哭出来的时候，梦里的工作人员又安慰我：“没关系，后面程毅会寄一张亲签给你。”不知道为什么，梦里的我居然真的相信了，还点点头，高高兴兴地回家了。第二天醒来，我第一时间还沉浸在梦里。最离谱的是，我醒来的第一件事，居然真的跑去拿了一张明信片，郑重其事地放进自己的随身包里。我心里想着，万一哪天真的偶遇程毅，
总不能再因为没有合适的东西签名而错过机会。可是，随着自己越来越清醒，我忽然开始后悔，而且越想越后悔。程毅都已经站在我面前了，我为什么满脑子只有亲签？我为什么不多和他说几句话？为什么不认真看看他？为什么不珍惜那个难得的相处机会？哪怕只是多聊1分钟，也比跑回家找明信片有意义啊！别人做梦梦见偶像，不是聊天就是合影，再不济还能一起散散步。而我倒好，全程都围着一张明信片转，最后连人都没见到。看来我对亲签的执念已经深到连做梦都改不过来了。不过仔细想想，这或许也是很多追星人的真实写照吧。总想着下一次见面一定要准备得更充分，希望留下最有纪念意义的回忆。可真正遇见的时候，又总会因为紧张或者激动，把原本计划好的事情全部忘得一干二净。虽然这只是一个梦，却真实的让我醒来之后仍然觉得遗憾。不过从那以后，我的包里真的长期放着一张明信片。万一哪一天真的遇见程毅呢？